铁铁们，今天百兽之王老虎捕猎野猪，以为自己稳操胜券，谁知却碰上了硬茬。镜头里，老虎已经把一只300-400斤重的野猪成功的压制在身下，而他毫不客气，对他使用了锁喉功。野猪现在吓得魂飞魄散，他又痛又惧，发出了一阵阵撕心裂肺的惨叫声。野猪被老虎搞了一个四脚朝天，还被他压了一个密不透风，这姿势还真的是有点辣眼睛。野猪刚刚找托尼老师做了新造型，正要去和漂亮猪妹子去约会，没想到就被这刽子手盯上了。想到这里，野猪急得都想从原地蹦起来，他开始剧烈的挣扎，想要摆脱老虎的束缚。老虎看穿了他还不认命的意图，把他咬得更厉害了。仔细看，野猪看上去和老虎的体型相差无几，它还长了锋利的獠牙，要是发起狠来也是有攻击性的。野猪平时收拾家犬什么小动物的时候还是挺厉害的，可今天风水轮流转，它被百兽之王老虎给拿捏住了，现在被它压得都要喘不过气来，只能发出凄惨的哀嚎。只是老虎对它的痛苦视若无睹，它依旧咬住脖子不松口，它上下爪子齐上阵，把野猪搂在怀里，一副把它当作心肝宝贝的模样。野猪头皮发麻，似乎想要拒绝老虎的关爱。他现在心情十分不美，他知道走出绝境只能够靠自己。野猪强忍剧痛，还在扑腾他肥硕的身躯，哪怕能远离老虎一点点也是好的。可是他现在所有的努力似乎都打了水漂。老虎非常淡定地看着野猪在挣扎，因为他自信心爆棚，他觉得野猪的实力根本不够看，他不需要太多时间就能让他去见如来佛祖。铁铁们，这只野猪真的是老虎认为的那样不堪一击吗？让我们精彩继续。老虎一个发力咬拽着野猪换了一个地方，他只用上半身压着野猪，这让野猪的下半身解放出来了。他暗自窃喜，似乎看到了生的希望。他告诫自己一定要沉得住气，先养精蓄锐，然后再殊死一搏。野猪开始试探性的四躯联动，他似乎想要试试哪里有着力点可以站起来。老虎还在努力地咬住野猪的脖子，长时间过去，野猪肯定会窒息感越来越强，然后等待他的就是死亡。老虎可是最优秀的捕猎者，他认为他的操作万无一失，毕竟他过去捕猎的战绩还是挺辉煌的。此时的局势看上去完全就是一边倒，完全认为没有什么变故发生。可即使如此，野猪依然没有放弃自己的生命。他虽然看上去狼狈不堪，可他的心里还是非常的坚定。野猪加快了蹬动四肢的动作，他想尽一切办法要站起来，他觉得还能好好活下去。老虎一如既往的狂妄自大，可能从始至终他都没有把野猪放在眼里，在他心里野猪可能就是他晚上的一顿加餐。他坚信一点，只要他还是咬住了野猪的喉咙，今天他就是自己案板上的肉，别想逃出升天。就在这时，大跌眼镜的事情发生了。野猪觉得机会来了，他蓄势发力，不停的四躯联动。老虎感觉不妙，扑上去抱住他，防止野猪逃脱。野猪四脚着地，一个干净利落的翻身就站了起来，这还真的是让人刮目相看。此时的百兽之王心想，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吗？由于野猪的垂死挣扎，老虎不得不换了场地，他们来到了灌木丛中。两角兽出于安全考虑，镜头没能再进一步跟进。当百兽之王老虎捕猎暴脾气的野猪，野猪会上演绝地反击吗？镜头里，一只战斗力惊人的老虎已经控制住了一头野猪，并毫不留情地把它往水里面按。野猪此时吓得魂飞魄散，发出一阵阵惨叫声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又要过年杀猪宰羊了呢。这只老虎一看就是顶级狩猎高手，它非常淡定从容地按住了野猪的大猪脑袋。野猪此时感觉到了老虎对它的不屑和嘲笑，它顿时感觉受到了侮辱。它想证明长了一身肥膘的它也不是好惹的，于是它蓄势发力，一次又一次地抬起它的猪脑袋，似乎想要去拱老虎。只可惜老虎用恐怖的力量把它压制得紧紧的，让它所有的反抗都成了无用功。老虎看他不安分的样子，他怒了，一下子就把他的猪脑袋按进了水里，似乎想让他清醒清醒，好让他认清眼前他的局势。就在老虎觉得他没什么水花可翻的时候，野猪却觉得机会来了。只见他驮着老虎就往后退，然后几个疯狂的转圈，就想要甩掉身上的老虎。他爆发力惊人，不按常理出牌的套路让老虎手忙脚乱起来。好在老虎目标明确，不管野猪如何扑腾，搞得泥水四溅，他始终牢牢地咬住野猪的脖子不松口，这无疑是拿捏住了他的命门。野猪再次被老虎搞得四脚朝天，他不服输，还在扑腾他肥硕的身躯。仔细看，这头野猪体型不比老虎小多少，看他这一身肉就知道他没有少去农田里祸害庄稼。村民们对他恨的是咬牙切齿，想捉他还真的是难如登天，也只有老虎出手才能够收拾他们。
铁铁们看野猪这样难以驯服的样子，今天它能创造奇迹吗？让我们精彩继续。野猪被老虎的咬合力搞得痛苦不堪，它躺在地上，不断地开始哀嚎。老虎侧躺在它的边上，还抱住了它，它好像在说：“还有啥花招尽管使出来，反正我是见招拆招。”而此时的野猪现在感觉自己的处境越来越悲观，在刚才的博弈中，它消耗了太多的体力，而老虎长时间的锁喉更让它苦不堪言。它现在两眼冒金星，窒息感更加的强烈。可倔脾气的野猪绝对不向老虎屈服，它还在不断的四驱联动，似乎想启动开关从地上跳起来。今天野猪也真的是天要绝它，它此时正躺在一个水坑里面，所以它怎么努力都无法找到着力点。而老虎是以不变应万变，紧紧地压制住它，打破了它的梦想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老虎已经站了起来，它还往后踢了好几次水，看上去无比轻松的样子。而野猪躺在水里面，似乎已经没有了动静，也不知道它是窒息死亡还是被水淹死的，或者也有可能它是在装死迷惑老虎。动物界就是这样，也喜欢玩套路。老虎觉得时机成熟，它低下头叼起野猪，转身趟着水大步往前去。而此时的野猪再也没有挣扎一下，这下可以确定它是真的已经透心凉。这只野猪还真的是好大一头，难怪它有勇气和老虎对抗。只可惜他今天遇到了实力强悍的老虎，称他是水陆两栖攻击剑，一点不为过。他真的是全能型的猎手，在水里捕猎还能轻松自如。可惜今天野猪生不逢时，遇到如此强悍的对手，他今天注定成为老虎的盘中餐。几头老虎包围了野猪，面对如此重重包围下，野猪居然不退反攻，将老虎吓得连蹦带跳，这样的场面实在难得一见。可老虎也不是吃素的，轮番从背后偷袭野猪，这样的车轮战术对野猪非常不利。即使它能一猪战三虎，但长时间体力的消耗总会让野猪精疲力尽，最后成为老虎的美餐。而这头野猪也是非常聪明，它逐渐改变了策略，悄悄地一边防守一边撤退。没想到一头猪居然将3只老虎耍得团团转，很快野猪便初步达到目的。旁边荒废的水渠不仅能够躲避老虎的攻击，同时还能顺着水渠逃离，狗急了都要跳墙，更何况是老虎。眼见猎物越跑越远，老虎迅速扑了上去，可却始终无法控制猎物，而野猪则显得淡定了许多，扭着屁股左摇右晃的前进，丝毫没有一点紧迫感。但想要逃离虎口谈何容易，野猪一直逃到了半山腰，都无法摆脱老虎的追击，它的退路也被围得水泄不通。然而野猪依旧不紧不慢，甚至在3只老虎面前明目张胆地吃起了草。如此目中无虎的行为，瞬间便将一只老虎激怒。这次它不再优柔寡断，牢牢地咬住野猪的臀部，任凭猎物如何挣扎，老虎都不松口，并且顺利将野猪赶回山下。长时间的体力消耗，野猪已经疲惫不堪，它再次被堵在墙角。当野猪想要寻找缝隙逃离时，3只老虎的大哥及时堵住缺口，一上来便咬住野猪的脖颈，将其牢牢地压在身下。后面的小弟也赶忙上前，这次野猪终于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，在老虎强大的咬合力之下，它不断地发出惨叫声。后面的小弟也有样学样，轮番啃咬野猪的臀部。可这样的行为不仅没有帮上忙，反而让野猪挣扎得更厉害。在极度死亡的威胁下，野猪不顾身上传来的疼痛，只想赶忙逃离此地。原本淡定从容的处境，一瞬间便扭转乾坤。而不得不说，这头野猪也确实强悍，同时面对4只老虎的围捕，居然能够坚持如此久，被牢牢套住的脖颈同样会让野猪难以呼吸。很快他便趴在地下一蹶不振。可当老虎准备享用美餐时，野猪又顽强地站了起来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下一秒他居然挣脱束缚，拖着老虎朝水渠中移动。老虎见状也迅速做出反应，可还是没能搬动野猪。4头凶猛的野兽愣是被野猪耍得团团转，前赴后继地攻击猎物，却又始终无法将其拿下，实在是有损老虎的威名。不仅如此，当野猪占据了有利位置，老虎已经有些束手无策，最大的那只更是直接放弃。在短暂的尝试后，依旧没有任何进展。没想到一头野猪凭借自己的聪明才智，就这样逃脱了4只老虎的狩猎。老虎不愧是百兽之王，绝大多数野生动物都难逃它的利齿。最让人佩服的肯定是单挑800斤野猪。
眼前的这只驼鹿不幸被老虎抓住，老虎咬住了它的后腿。可怜的驼鹿黔驴技穷，一屁股坐在老虎的脑袋上，时间对驼鹿来说非常不利。现在的它只能依靠3条腿苦苦支撑。老虎的攻击模式五花八门，只要能抓住猎物，老虎什么方法都会用。此时驼鹿的后腿被牢牢地咬住，好几次差点被拉倒在地。痛苦的驼鹿疯狂挣扎，老虎则堂而皇之地抱住驼鹿的后腿，它势在必得。驼鹿的后腿被老虎扭来扭去，显得轻松惬意，可驼鹿就没那么如意了，它的体力被老虎一点点消耗殆尽。驼鹿已经到了穷途末路，它无力地再次坐到老虎的脑袋上。可怜的驼鹿始终无法摆脱老虎的控制，驼鹿被老虎折磨得死去活来。老虎不断地扭动着身体，每扭动1分，驼鹿就痛苦万分。老虎不断地寻找机会靠近驼鹿脖子，可怜的驼鹿再次被它拉倒在地。驼鹿被拉得节节败退，在力量上它完全输给了老虎。老虎大显神威，一个跳跃咬住驼鹿的脖子。这是老虎的杀招，咬断猎物的脖子。短短几秒，驼鹿就4脚朝天，失去反抗的能力，等待它的将是死神的降临。现在的驼鹿只能躺在地上痛苦的挣扎，碰到老虎是他一生的不幸。老虎在静静地等待驼鹿死去，老虎轻松取得了这场较量的胜利。或许这场战斗看不出老虎的厉害，那么下面的这只老虎就该厉害了，因为它要面对的是世界上最大的野牛。老虎是独居动物，它的伏击能力相当强悍。它悄悄埋伏靠近白只野牛，突然发动猛烈进攻。它的爪子勾住白只野牛的脑袋，然后一个顺势咬住白只野牛的脖子。白只野牛都没有反应过来，就被老虎控制了。最薄弱的脖子被咬住了，哪怕体型再大也是致命的。白只野牛痛苦地挣扎着，但是局势已经被老虎牢牢掌控。原本应该是势均力敌的大较量，却变成一边倒。此时的白只野牛明显感到呼吸困难，只是在不停地晃动身体，却毫无反手之力，双眼开始迷茫，嘴里的青草还来不及下咽。老虎的大嘴就像铁夹子牢牢扣住它的脖子。渐渐的，白只野牛呼吸困难，它已经开始四肢酸软了。老虎最后致命一击，白只野牛轰然倒地，翻起白眼。就这样，世界上最大的野牛被老虎绝杀了。但是这样的战绩还不是最好的，下面这只单挑800斤野猪、霸气侧漏的老虎，才真正让人佩服不已的。大雪刚停，野猪王就带领小弟来雪地里审太阳。野猪王美美的睡着了，原本其乐融融的景象，随着东北虎的出现戛然而止。只见他勾着身子朝目标缓缓靠近。森林里的一众小动物见大王驾到，都停止了觅食，吓得拔腿就跑。野猪王似有察觉，而一众野猪也顿时骚动起来。终于一声虎啸威慑山林，野猪们见到山大王慌乱不已，夹着尾巴抱头鼠窜。野猪王还没反应过来，东北虎就已扑到跟前，双方很快打得不可开交。这800斤的野猪王也不容小觑，双方谁也不肯示弱，都是实力派选手。究竟谁会获得最终的胜利呢？野猪王施展他的獠牙功，东北虎则使出锁喉功，任凭野猪王怎么挣扎，东北虎就是咬定脖子不放口。野猪王嗝屁也只是时间问题。就在紧要关头，几个猎人闻讯而来，其中一个想要直接出手，被首领制止了。他们朝天开了一枪，东北虎听到枪声一溜烟的跑了，留下奄奄一息的野猪王。猎人是渔翁得利，只是可怜了东北虎拼死拼活干了一场，却是给他人做嫁衣。